我们唱一首唱诗，可能大家不会，好多不会的，诗歌集的546首，能不能听清楚啊？能听清，能听清。我领着唱吧。诗歌集的546首，我先读一遍。所以你们要警醒，因为你们不知道家主什么时候来，或晚上，或半夜，会鸡叫，会早晨，恐怕他忽然来到，看见你们睡着了，我对你们所说的话，也是对众人说，要警醒。我领着唱。所以你们要警醒，因为你们不知道家主什么时候来，家主什么时候来，或晚上，或半夜，或鸡叫，或早晨，会晚上，会半夜，会鸡叫，或早晨，恐怕他忽然来到，看见你们睡着了，我对你们所说的话，也是对众人说，要警醒。唱。所以你们要警醒，因为你们不知道家主什么时候来，家主什么时候来，或晚上，或半夜，会鸡叫，或早晨，会晚上，或半夜，会鸡叫，或早晨，恐怕他忽然来到，看见你们睡着了，我对你们所说的话，也是对众人说，要警醒。今天我们先祷告。
真理的圣灵。求你在我们中间，在我们心里，在全教会做启示的工作，做光照的工作，做更新的工作，让我们知道主来的日子近了，让我们知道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是暂时的。求你将来的话，让我们知道我们在这世上应当怎样度过这个短暂的时间，在这个短暂的人生当中，怎样的预备自己走人生的道路，预备迎接你的来来。愿你赐福今天我们的分享，愿你祝福你自己的话语，借着你的话来呼唤我们，提醒我们，改变我们。愿你的话语带着权柄进到我们的心里，改变我们的心，改变我们的人生道路，改变我们的生活，改变我们的人生方向，使我们以你的心为心，预备好自己，预备迎接你再来。我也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来，但你来的时候，我们在这里的，我们一个不被撇下，都能够站到你的面前，能够坦然无惧的见到你，坦然无愧的站到你的面前。使我们见你的时候，盼我们见你的时候，不带着羞愧来见你，使我们都能够抬起头来，带着美好的盼望，能够见你的荣光。让我们来到你面前的时候，我们的人生，我们的内心，我们整个的人，能够经得起在基督台前的基督面光的照射，能够经得起能够在他的面前能够站立得住，得他的称赞，能够进创世以来说预备为你的儿女说，为上的儿女说预备的光。下面的分享，这样的向你交托，向你仰望，求你赐福下面的时间，奉主名求。今天我们分享的题目是信心的见证人。信心的见证人呢，上一次我们讲的是亚伯，这一次我们讲以诺。我们知道这个圣经上以诺这个名字好像提到的并不多，虽然不多，但是自古以来对这个名字大家都特别的熟悉。圣经虽然提到的次数不多，提到次数不多，讲到的事情不多，名字提到的他的名字次数不多，但是大家对他很熟悉。为什么熟悉呢？因为在他身上发生了一件事情，这件事情非常的特别，和别人不一样，和任何人都不一样。什么事情呢？就是他没有经过死亡，
最后啊，没有经过死亡，直接的被神接去，也就是说直接的被提。自古以来，这样的事情不多。圣经上也只有提到2个人没经历死亡，一个是以诺，一个是以利亚。恐怕自古以来没有经过死亡直接见主的，也只有他2个，没听到有别人。圣经上都记载了。希伯来书上讲到，按着定命，人人都已死，死后且有审判。所以从亚当以来，所有的人都经过死亡，经过肉体的死亡。但是我们看到以诺这个人，他没有经历死亡，直接的被神接去了，直接的被神接走了。所以以诺虽然在圣上提到不多，但是由于从以诺身上发生这一件和任何人都不同的这一件事情，大家对以诺的名字都非常的熟悉。那么第二点那么以诺为什么没有经历死亡呢？所有人都经历死亡，以诺这个人为什么没有经历死亡？希伯来书讲的非常的清楚，回答这个问题，说以诺是因着信被接去，不至于见死。人也找不着他，为什么找不着他了呢？因为神已经把他接去。我们看到以诺所有的人都经历死亡，那么以诺这个人为什么没经历死亡？就是以诺因着信就接去，不至于见死，人也找不着他。为什么找不着他？因为神已经把他接去，人就不再见他了，人就见不到他了。那么以诺因着信，前面我们讲到亚伯也是信，亚伯拉罕、以撒、雅各，这都是信。希伯来书11章讲到很多的这样的人，但是讲到他不这样，对其他人是信。今天你也是信，我也是信。那么这里讲到都是信，那么以诺呢，他的背题是因着信被接去，不至于见死，人也找不着他。为什么？因为神已经把他接去。下面讲到，不光是信，只是他被接去以前，已经得了神喜悦他的名证。他被接去之前，他有很多的见证，已经得到了神喜悦他的证据，神喜悦他的名证。下面说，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欢。他为什么被接去？因为被接去之前，他是个神喜悦的人，
他是神喜欢的人。那么信的人不光他自己刚才讲你也是信的，我也是信的，大家都信耶稣。我们看圣经上有好那个希伯来书11章有好多这样的人，但是这里讲到这个人他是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活着被提了，他是个被提了。他因着信被接去不这件事，只是人也找不到，因为神把他接去了。只是呢，他被接去之前，他被提之前，已经活出了神学的见证，已经得了神学的病见证。神学的见证肯定是行出来的，行出来的，那么你为什么不做神学的时候不是不想做，做不到。以诺为什么做到呢？以诺也不是做到，是因着信。因信，我们都是因着信称义，因着信的就是神的恩典，神的恩典从我们身上做成的已经得了神学，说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欢，人非有信不能得神的喜欢。为什么呢？第一点，因为到神面前来的人，第一点必须信有神。这一个信有神和不信有神，一个相信有神，你今天你相信有神，知道有神，知道有这么一位上帝，认识这位上帝是怎样的上帝，这个认识就会彻底的改变你的人生，就会彻底改变你的人生。那么今天你越认识神，你越是认识神，你今天不得神的喜悦，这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如果你不得神的喜悦，只能一个解释，可能你不认识神，你对这个上帝不了解，你今天不敬畏神，不顺服神，不拿他当事儿，不听神的话，可能你的信仰是有问题的。第一，因到神面前来的人，你必须信有神。今天你信不信有神？有神和没有神，这个世界可大不一样，你的人生可大不一样，你的将来也大不一样。那么你有神再看这个世界，你的看法就不一样了。如果没有神，你看世界那是绝望的；如果有神，魔鬼再行作浪，世界上再罪恶充满，你人生经历再挫折，但是你的心坚硬如铁你的人生，你的生命建造在这个高台坚固的磐石上，不会动摇。当彼得认耶稣是基督的时候，他心把人拿你是有福的，因为这个认识基督是谁，这不是属血气的指示你的，是天上的父指示的，他说我要把教会你是彼得，
我要把教会建造在这磐石上。彼得是石头的意思，是小石头的意思，但是主要所说的我把教会建造在磐石上，磐石不是小石头。那么这当然是一语双关。那么有人就认为彼得是教会的根基，那彼得不可能是教会的根基，耶稣基督是教会的根基。但是彼得他是使徒，教会是建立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那和主是分不开的，是一语双关。彼得是小石头的意思，是石头的意思。你是彼得，我要把教会建造在这磐石上。这磐石是什么呢？这磐石就是彼得的信仰。你是基督，是永生的儿子，就是将要临到世界的。认识耶稣基督，这是教会的磐石。知道基督是谁，这是磐石。这是教会的根基。那么今后那为什么一语双关？那教会基督和他的仆人，基督和他的教会，它是分不开的。你不能，上帝也不会对基督一个看法，对教会一个看法。谁也不会对头一个看法，对神的一个看法。但是彼得基督是磐石，说我要把教会建到了磐石上。这个磐石，它不仅是指着教会说的，不仅是基督说的，是教会的纯正的信仰。教会就是彼得他的基督论，说阴间的权柄不能胜过的，地狱的门不能胜过的，阴间的权势，死亡的力量，罪恶的权势，是不能吞灭的。说我们看到到神面前来的人必须信有神。为什么他有神写的名呢？第一个，他信神，信上帝存在，信有神。这一个认识，这一个保罗一认识基督，万事都齐。下面说，且信，他不但信有神，且信神赏赐那寻求他的人。神赏赐寻求的人，这肯定是恩典。你寻求求得到寻到与寻见，所以他是一个人非有信不能得神的喜欢。为什么非有信不能得神的喜欢？第一个，你不相信神，你怎么得神的喜欢？你相信神，你相信神赏赐的寻求的人，所以他是一个寻求神的人，寻求得神喜悦的人，是个寻求他的人。这是第二点那么他为什么能被提为什么人找不着他因为因着信就不这一件事。再就说他因着信有神，且信神赏赐寻求他的人。他怎么寻求神？我们看到他被接去之前已经得了神学的名人。那别人为什么不能被提，他为什么被提呢？
啊，他因着信，这因着信，他整个的人生道路和别人不一样。我们从创世纪第5章看到，以诺与神同行啊，他因着信，这一个信有神，这一个信使他的人生道路不一样啊。以诺与神同行，他65岁生了马土撒拉，生了马土撒拉，他活了65岁生了马土撒拉，他活了365岁，他与神同行300年。那当时的时代的人啊，他有活700岁、800岁、900多岁，人都很长寿。在洪水之前的日子，人都很长寿，人都非常的长寿。就要到前些年，人还是长寿。洪水之前的日子，人也是长寿。啊，从洪水之后，人的食物也和洪水之前不一样。人洪水之后才吃肉，才吃五谷杂粮。在伊甸园里就是吃瓜子，吃伊甸园的瓜子。啊，那寿命也不一样，生活不一样。我们看到以诺，他在世界上活了365岁。啊，他生马土撒拉之后，与神同行300年。刚才讲的他为什么被提呢？以诺因着信就不至于见死，人也找不着他，因为神把他夹去。只是神被夹去以前，已经得了神喜悦的名证。人非有信不能得神喜欢。为什么他被夹去之前得了神喜悦的名证？我们看到从亚当开始，世界上充满了罪恶，人都堕落了。我们看到人都在犯罪，人都不得神喜悦，但是以诺得神喜悦，为什么呢？他的道路和别人的道路不一样，他的人生道路和别人道路不一样。不一样到哪里呢？4个字：与神同行啊。他的人生道路是一条什么的道路？是与神同行的道路。弟兄姐妹，你相信不相信有神？你不相信有神，今天我们讲这些东西都没意义。我发现世界上有2种人，一种是不信神，一种是信神。这不信神的包括信假神，什么神都信，还包括了一些口头上说信神，实际上他是名义上的基督徒，不是一个真信的。我们讲的真信的，今天你说信神，是不是个真信主的？如果你真信主，你今天你在神面前，你今天这种说话形式，这种信仰，这种生活，到底行不行？能不能得神喜悦？如果你只相信神，得不得神喜悦，这件事大了。你要知道他是谁。你今天如果你觉得哎呀神喜欢不喜欢的，这可能你的信仰有问题。那么今天你相信不相信有神？你今天得神喜悦还是不得神喜悦？这到底在你来说，这件事重要不重要？你说话行事能不能得神喜悦？这件事在你里面分量大不大？重要不重要？如果你越认识神，上帝越重要，你今天得神喜悦越重要。这都
就是我们看到人的生活行为和认识神它是分不开的。保罗一认识耶稣基督为至宝，丢弃万事，看到粪土，晓得他的入苦，晓得他的死，一生背十字架，经历了苦难，不以为羞耻。为什么知道说信神？这一个知道有神改变了。那么今天我们看到所有的人都经历死亡，一诺没有经历死亡，而是直接被神接走了。为什么他的结局不一样？他的信仰不一样，他的道路不一样。道路总不一样。他想有神，有神他要得神喜悦，说他的人生道路不一样。什么道路？与神同行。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将来我们看到人所有的人有两种将来，有两种将来，没有第三种将来。一个是将来下地，有个是将来上天堂。一个是将来到魔鬼那里，和魔鬼到一个地方去，那是地狱。一个是到神那里被神接去，到主耶稣那里被主耶稣接去到父的家里。实际上所有的人呀，就这么两种将来。我说的将来不是现在，现在可能分不出来，都过日子，都在一块儿。你将来上哪去？现在看不出来，现在还不到时候。但是现在你走的路不一样，看出来了。你的追求不一样，看出来。一个追求肉体喜悦，一个追求得神喜悦，这一样吗？到神面前，必有信有神，且信神赏赐的寻有他是一个得神喜悦的人。所有的人都是。他才不管神喜悦不喜悦，他只要肉体舒服，只要自己喜欢就行。所有的人都是提他肉体都是和世界同行啊。人怎么样，他就怎么样。那么将来你能不能到神那里去？那就全看你现在走的什么路。什么路？一诺走的道路是与神同行啊！我们看到别人都跟着魔鬼跑，跟着世界跑，放纵肉体的情欲，随从今世风俗，随着肉体和心中所喜好去行。那么今天你将来到哪里去，就要看现在你走的什么路。现在你走主的路，你是走世界的路呢？走体贴圣灵的路呢，还是体贴肉体道路呢？走十字架的道路呢，还是走贪恋世俗走世路呢？过去有个常说，人生在世，都愿走世路，路不一样，随从今世风俗。放纵情欲走邪途，不肯醒悟。走路是现在的事儿，到哪里去是将来的事儿。将来到哪里去，全看你现在你的人生道路啊！你要审视一下自己的人生道路，你走的是什么路？今天你要到主那里去，你必须走主的路。你要到主那去，你现在得跟随主啊！你说你不跟随主，反正是耶稣说的两条道路，两条门路嘛。耶稣说你们要进这一门呀，因为引到永生的门是这一的路是小的，找到人也少。这条道路需要寻求吗？那引到灭亡呢？
那没事宽的路是大的，今天人多，这不用找。随从今世的风俗放纵人的情欲，随着肉体和心中所想的行，这个需要找吗？但是人得神的喜悦，就2条门路，没有第3条。一个是引到永生的，一个是引到灭亡的。将来一个是永生，一个是灭亡，一个是上天堂，一个是下地狱。那么你相信神，那么你相信永生，今天你一定要严肃的对待这件事情，严肃对待你的人生选择，人生道路的选择，人生方向的选择。那么一诺选择了一条与神同行的道路，人都在放纵肉体的情欲，人都在说，那常是说人生在世都愿走世路，都愿走世界的道路。今天弟兄姐妹，你走的是进天国的道路，还是走的世界的道路？魔鬼是让你走世界的道路，神是让你从世界当中分别出来走天路，走主的路。今天你走什么路，决定了你将来上哪去。我今天要问的，你将来上哪去？将来上哪去不知道，但是我今天问你走的什么路？走的主的路，还是走的世界的路？走的顺服肉体路，还是走的舍己的路，十字架的路？是按照主的脚蹬线，还是随从世界的随从世界的这条道路？那么一诺他能够被提，是因着他走了条与神同行的道路。与神同行的道路是跟随主的道路。你现在信主得走主的道路，得走主的道路。今天就是这样，我们今天。你今天你说你传耶稣是令人悔改令人悔改，令人得救，上天堂，不下地狱。接受耶稣基督为救主，那是进门啊。耶稣说什么呢？你们要进真门，引到永生的门是真的路是小的，找人也少。他不光进门，还得走道路了，你知道吧？进门是一回事，走道路是另一回事。你看我们到哪里去啊？我们的生活经验，无论到哪里去，是先进门是先走路啊？我想肯定是先走路。什么时候进门啊？到了门口了才进门。你无论到哪里去，肯定先走路啊。你越远，你走的路越长。好容易到了家了，到了门口了，这才进门。但是今天国真是相反，今天国不是先走路后进门，是先进门后走路。说哪有这个走法的？今天国就这个走法，有根据吗？这不是有根，这是耶稣说的。耶稣说你们要进真门，进了真门之后，
要走小路，因为引到永生，首先的门是直的，然后是路是小的，找着人一少。信耶稣是先进门，然后走道路。说怎么要进门呢？信耶稣就是进门，进了耶稣这个门了。耶稣说：“我就是门，凡从我进来的必然得救。”进门不小代价，一步就进来了。那今天耶稣，你信耶稣进了门了，进了门就得救了，但是你还要走道路。你信了耶稣了，信有得救，但是你要跟随主，你就要舍己，就要天天背起背杀跟随主。这就说我们基督徒信了主并不等于到家了，信了主你还有好长的路要走，并不是信了我们基督徒那没信主的你把福音传给他信了主了，这进了门了，信了耶稣了，进了真门了，得救了。但是你要得神喜悦，你要进天国，你还要跟随主，还要背起十架跟随主。这叫什么呢？这叫与肉同行啊！跟随主是怎么回事？不是主跟随你，是你跟随主啊！你跟随主是走主的路啊，不是让主跟着你走啊！你是听主的话，听主的引导，不是你来指挥人啊。有些人信了主，让主来听他的，你说让他听神的，他就不高兴；你说神听祷告，他很高兴。神听祷告，他胡求八求，求些肉体的事，求些世界的事，因为他心里装的就是这个。他心里爱的肉体，他会求肉体的事；他爱的世界，又求世界的事。让神跟着他都让耶稣他就说你现在跟着主走，你得吃神的放下自己的意愿，能够得神的喜悦。你只要信有神你要寻求，你要得神喜悦要这样走主的路呢，你的人生道路和别人不一样，要以神的目标为目标，要以神的方向为方向。说你的人生道路有一个方向，有个目标，方向什么方向？到主那里去。怎么叫以主的方向为方向，主的目标为目标的？你人生道路是一件事一件事做成的，就像道路是一步一步的走的。这说你每一件事都要体贴主的心意，每一件事情你不是要成全自己的意思，要寻求着要得神喜悦，成全神的旨意。你遇到哪件事，你按照神的心意，这一步就对了；你按照自己的旨意就错了。你顺服了自己，这一步又走错了；你顺服神又对了。那么你一件事一件事都顺着神的旨意，那要一步你的整个的人生方向、人生道路，要以主的方向为方向，以主的目标为目标。这样呢，他的道路不一样，他去的地方不一样，他与神同行，所以他就被提到神那里去。这是以诺他为什么被主接起，为什么都神喜悦？因为他与神同行。与神同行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的人生道路
以神的方向为方向，以神的模样为模样。弟兄姐妹，你处理你的人生的事情，那么你有没有以满足以神的方向为方向，以神的模样为模样？你整个的人是一个凡而是把神放到头里，每一件事你要别忘了这个信主的和别人不一样，要得神喜悦，要遵行神的话语，要遵行神的旨意。神是你在每一件事上都要以神的目的为目的，以神的目标为目标。神家里每一件事，神都有他的目的。那么你处理每一件事呢？你是想借这个事来呈现自己的私意，你是借这个事来顺服神的旨意，呈现神的旨意。说以诺，他的人生是什么人生呢？是个与神同行的人生，是以神的方向为方向，以神的目标为目标。那么你想一想，你的大事小事，大大小小的事，你有没有从最大最小的事上，你要寻求得神喜悦，要寻求遵行神的话语。第三点，他因信与神同行，以诺和我们一样，从不信到信，它是有个过程的。他并不是生来就信，这个信仰它不是父母遗传的，信仰它是它是一种当神的话领导，它是接受一种选择，神向他显现。他活了365岁，他从什么时候开始信的呢？从65岁开始信的。他怎么信的呢？不知道。但有件事没知道，肯定神向他显现了，肯定他听到神的话了。说人的信仰只能是从神的显现和启示来的。那么你怎么知道他是神的启示啊？你怎么知道神有显现？当然知道，从那个65岁，神要告诉我们，他65岁，他人生出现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啊？他生了一个儿子。那生儿子多了，那么为什么他生儿子有什么了不起啊？有什么不一样？他生个儿子，给他起名叫什么？叫马图撒拉。马图撒拉什么意思呢？这个名字的意思是审判必定要来，审判要到。那为什么审判要到？我们看这个世界充满了罪恶，审判必定要来。这个审判是指着什么说的呢？这个名字叫审判要到。这个审判指着什么说的呢？我们看到在在整本圣经当中，寿命最长的就是马图撒拉。整本圣经上寿命最长就是马图撒拉，活起来没头了。在那一个时代，寿命最短的是以诺，365岁。寿命最长的是他的儿子马图撒拉。
马土萨拉活了900多岁。那么马土萨拉死那一年是出现了什么事？洪水灭世啊！正是马土萨拉那一年洪水来到了。这样我们知道，他这个名字说神的审判必定要来。这个审判指什么？这个审判就是指着洪水的审判说的。那么再说，以诺为什么给儿子起一个名字叫审判要来？换句话说，洪水要来。这个审判就是洪水。挪亚怎么知道洪水必定要来？神要不告诉他，不可能知道。神告诉他才知道。他知道神很有罪恶，他知道犯了罪不能被犯，他看到个时代充满了罪恶，看到人的道路，人走了些犯罪的道路，走了一些不得神喜悦的道路，但是神的审判必定要来到，所有的罪恶都要落在神的审判之下。他知道神必定要实行审判，所以他生了马土萨拉。我们从这个名字知道有神的启示。那么他给孩子起名叫马土萨拉，他为什么给孩子起这个名字呢？首先，这个名字是提醒自己，还有一件事情，洪水它预表的是基督再来，主要是挪亚的人子怎样，人子降临也要怎样。还有现在的话说耶稣必定要来。那么以诺给儿子起名叫洪水必定要来，或者是审判必定要到。用现在的话说，耶稣必定要来。既然知道耶稣必定要来，就知道这世界不长久，就知道主一定要实行审判。所以今天要说使徒约翰出来传道的时候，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主耶稣出来传道说，天国近了，应当悔改。这是一种推错，说天国近了，这个近了就是机会不多了，你要悔改，要悔改信福音，要选择一条得救的道路。那么这个世界不长久，我们在世上是暂时的，说只因为他知道主必定要来，或者是洪水必定要来，他有了神的话，他从那一年开始，从65岁开始，他再也不走以前的道路，悔改了。从那一年生马土萨拉那年开始，65岁开始，他就选择了条走主的道路，不走以前的路。以前和别人一样，他的人生道路转变了。保罗也是没认识主前，没认识基督之前，他走的什么路不知道，是反对的路。他一认识基督，他丢弃万事，看到分为要得着基督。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之后，他整个的人生道路直到见主面的日子，他的人生一个转折点，这个转折点价值观、人生观，一切都改变，全都改变了。
三观都彻底改变。他65岁时候嘛都咋了？他给他起的洪水比较的，为什么起了个名字？他很重视这个信息。主告诉了，基督比了了，世界不长久，犯了罪都要面对上帝的审判。你信有神，还要相信神上层的寻求他的人。另一个方面，犯了罪不能白犯。从现在开始，他告别了罪的过去。从现在，他归正了自己的人生目标、人生方向，要得主的喜悦。保罗说：“离了之下，我得主的喜悦，要与神同行。人生道路改变了，走主的道路。”他最爱的儿子，给儿子起名叫马土撒拉，这不简单。他为什么给儿子起了个名字？他重视神的话，重视神的话，用神的话来提醒自己。每逢看到儿子的时候，就对他一个提醒：洪水必定要来，审判必定要来。看到儿子的时候，或者说耶稣必定要再来。当然，那个名字的意思是洪水必定要来啊，审判必定要来。审判是洪水。圣言说，主耶稣说洪水代表耶稣再来。我们看到圣殿里的祭司、大祭司，他的服装上，他的袍子上，那个袍子的底边上，周围一个16，一个金铃铛，周一边一个金铃铛，一个16。这个祭司在圣殿的供职的时候，一举一动，那个金铃铛都要响。大家都知道，衣服代表行为，金代表神的话，金铃铛代表提醒。他一举一动，说那个祭司在圣殿的供职的时候，袍子上的铃铛必被听见。下面说，免得他死亡。为什么这个大祭司他内袍的这个底边上周围都有一些小铃铛？这个铃铛是金的，金代表神的话，金代表神性。神的话比极多的精金可宝贵。那16是一种果子，16这个果子和别的果子不一样。这个果子你扒开皮之后啊，里面一个籽一个籽的，晶莹、洁净、明亮、剔透。每一个16籽里面都一个种子。别的果子都不是这样，16是这样。旧约的雅各说，那个书拉密尼代表基督的心腹，新郎当然是代表基督，那个良人是基督。那个良人怎么承担心腹呢？当然这是预表，这寓意。承担他的心腹，承担他的美貌，承担他的美，别的俺不说，承担他的从头夸到脚，他的嘴唇怎么样，这腮怎么样，这头发怎么样，又是怎么样啊？讲到他的两太阳，讲到太阳
眼睛怎么样？讲到他的美呀，当然美，当然是他的灵异。讲他的两太阳好像，他讲的，称赞他的美，两太阳好像一块石头，石榴。你说这是这个两太阳好像一块石榴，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两太阳代表人的思想啊，代表人的思想。说基督徒的思想，一个基督的心腹，一个圣徒的思想，一个像石榴一样。这个种子代表神的道，代表神的话。你每一个思想都应该根据神的话。那个石榴籽啊，每一个籽它都是一个种子，生命的种子。基督徒的每一个思想都应该根据神的话。我不知道你的思想是不是根据神的话。有好多人睡醒了之后又开始犯罪，为什么他黑夜睡觉不知道他想的什么东西？离开神的话，胡思乱想。今天你的想法变，你人才能变。你以主的心为心，那么你的说话行事你都像基督。你要以神的话。但是我们看到做一个圣徒，做一个基督的心腹，说你每一个思想就好一块石榴，你每一个思想都要以神的话为根据。那圣言祭司呢？祭司他不是圣徒的，他是一个神的仆人，他是个服侍神的人。他跑在地面上要一块石榴啊，一个石榴一个金铃铛，一个石榴一个金铃铛。那么两太阳是思想，那么是那个跑在地面上代表行为，行为的光芒。跑在地面上代表什么行为？代表谦卑的行为。这石榴是什么做的？紫色线、朱红色的线、蓝色的线。蓝色的线，你的举动行为要带着属天的色彩。天的颜色嘛，蓝色。紫色线，紫色代表君王的尊贵。主要是主要是定时啊，就是人给他穿上紫袍戏弄他。这个紫色线代表你走这条道路是一条受苦得荣的道路。紫色线代表经过十字架，经过各个他与的同得荣耀的道路。朱红色的线呢？朱红代表神的救恩。那么你要提醒自己，你的应用，第一，你不是靠自己，靠着神的救恩，靠着神的恩典。第二，你不要忘记你走了一条十字架的道路，受苦得荣的道路。第三，你一举一动不要和别人要带着属天的形象，你一举一动应当都要提醒了，免得死亡。这是祭祀。你要常常的听了神的话，不要忘，用神的话提醒自己。一诺也是这样，一诺他用各种智慧把神的话放到心上，记到心上，给他这不是别人教的，他给儿子起名叫马头撒拉，意思是什么呢？他每喊到儿子的名字，对自己是提醒，主必再来。对全家人也是提醒啊。每逢叫到儿子，谁就喊他儿子的名字，也是对自己提醒啊。一起都再来，你看，这神多说话。每一次他把儿子的名字和神的道都合一起来，因为他最爱他的儿子，想到的儿子又想起神的话来，看到儿子又想起神的话，喊到儿子的名字对自己提醒。还有了，他教他儿子的时候，对街坊邻居还是传福音了。别人说你怎么给他起什么名字，他给他讲传福音。你看到没有啊？他能重视人的话，用各种智慧
用神的话提醒自己。所以他重视神的话，所以他有这么重视，他才是个时时处处不忘和神同行的人。从思想上要记住神的话，要重视神的话，用各种智慧用神的话。你说以诺怎么与神同行？你说他都与神同行，你知道以诺他怎么个重视神的方法？有各种智慧。你要知道，在《申命记》第6章4节，摩西临去世之前，他对以色列人说：“以色列，你要听，耶和华你的神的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怎么爱法呢？怎么知道你爱神啊？我今日所吩咐你一切话，不是挑着啊。”都要记在心上，不是一部分。你不但记在心上，也要殷勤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要记在手上为记号，戴在耳上为经文，又要写在你房屋的门框上，并在城门上。这些话，我们这些话祭司的服装也好，心腹的量太阳也好，太阳穴就指头脑。以诺给儿子取名的也好，这都是让你听见神的话，都要记在心上，要提醒自己，要重视神的话，要爱慕神的话，要昼夜思想神的话。要用神的话来给你换脑筋，换想法，你心变了，人变了。用神的话来改变自己，神的话是生命，用神的话来改变你的生命。现在因为我教给你们的话已经干净了，用神的话使你处处的悔改。哪里不听神的话，哪里悔改。这世界不长久啊。神告诉你，主必再来，神的话是你拯救。他为什么能够与神同行？因为他听了神话，不是忘了。不像我们，因为咱们名上加名，名上加名，今天讲了，明天讲，你还嫌虚，可能是。圣经还没有这样。那个挪亚就是神说。洪水神告诉他有预备方舟，预备了，并不是给他一门提醒，别忘了造方舟啊，别忘了你的火，不是的。以诺也不是神，别忘了洪水的再来，别忘审判再来，给他几天再提醒一句。第一次听见了之后，这一生不忘神的话。保罗在路上遇到主，也没有给上几天又忘了，神再显他一次，再光着他一再扑倒再第一次，给上几天再扑倒一次。那么今天人家说叫怎么呢？我整天悔改。说有志之人立长志，无志之人常立志。说你都不改，你要成天改。一个真改的需要成天改吗？有的说我整天戒烟，这说明他没戒了。那个戒了烟的还整天戒烟吗？说你听神的话都要记在心上。那么今天以诺是主必再来提醒自己，就像今天弟兄姐妹。今天你要知道，现在的疫情摆到你的面前，这是神对你再一次敲响警钟。你觉得这个世界可靠吗？就是耶稣不再来，你在世上待多少年呢？别的不都是虚空吗？今天没看到2种将来
有种人是不认为耶稣再来，说只能是他没有将来，他只能爱世界，只能替他肉体。那么你选择了一条得永生的道路，你今天就要跟着主走。弟兄姐妹，你走的什么路，你要选择。今天这两条路，你要不就走世界路，要不就走主的路。你千万别讲这两头船，你千万不要像昨天讲的，那个罗德一样，我也抓神也抓世界，好像要他的样子又像埃及地，那是说到嘛，好像也好，如同也好，这些东西都不是真的。你今天抓天堂，你跟随主，你就要身体力行好好的下脚，你要立定心志，不是下脚，立定心志。保罗说：“立了志向当主的心。”当以色列人拜偶像的时候，当亚哈王那个是耶西别那个时候，3年6个月不下雨，后来连以利亚神都撑不住，那3、6个月过去了，把以色列人召集到山上，亚述拉的先知、巴黎的先知，让以色列人做选择。以利亚说：“你们心持良意要到几时？如果巴黎是神，你们要信巴黎，跟随巴黎；亚华神，你就要敬畏，你要跟随亚华。”下面怎么说呢？以色列人都默默无声，没表态的。你们都杀了亚华的先知，成了亚华的祭坛，3年6个月不下雨了，他们也不寻求神，神都是主动的使怜悯，让这以利亚找到亚哈王。亚哈王见了他说什么？说以利亚是以色列倒带的，不是你吗？他怨了以利亚身上，以利亚是以色列倒带的，不是我，是你，是耶西别，是你的父家。你早晚你带领拜偶像，把以色列人都召集来，神要降雨，神降雨为以色列人，你们到底是信亚华是信巴黎？巴黎是神就听巴黎的，亚华是你们也敬拜亚华。问他们众人都静默无声，不说话。以利亚说：“你们这些巴黎的先知，你们人多，你们祷告吧，求神下雨。你们求神想要活来把这个祭坛这个祭物烧了。”他们的怎么祷告也没有。那以利亚说：“把这个祭坛旁边是挖上沟，倒满了水。”他一祷告，天上降下火来把祭物来烧。今天为了你心持良意要到几时，你千万别讲这两头船。我今天是这样，我今天说的是你今天人，你将来能不能接住，能不能背起，这是。再一点，他的名字，以诺的名字是什么意思呢？以诺这个名字是奉献成圣的意思。信耶稣2件事情，第一是主耶稣为你死了，你信有得救。第二点呢，你得救了之后，你有没有得胜的生活？什么人才有得胜的生活？只有奉献的人才有得胜的生活。你得救是因为耶稣为你将身体献上，做了赎罪祭，为你牺牲了。那么你能不能做？
你能不能做得胜者呢？那你是不是把自己献上当的活祭？保罗在罗马书第12呢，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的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奉献了之后呢，当的活祭，不要笑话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了变化，叫你察验何为神的善良、纯良可喜悦的旨意。信耶稣两步，第一是信耶稣，第一是得救，第二是成圣。信耶稣是得救，成圣是奉献自己，将身体献上当的活祭。你信耶稣是神把基督来赐给你得，你接受基督，你奉献自己是让神得到你。信耶稣两回事。首先神把他的儿子来赐给你，你接受基督，得到神，得到主的自己。你得到主的自己，你基督的生命，你得救了，但是你能不能过得胜的生活？你这个人得不得神的喜悦呢？你能不能将来得赏赐呢？能不能将来见主得称赞呢？你必须要奉献自己。你奉献自己，你这个人必须要被主得的。你要被主得的。以诺这个人为什么能够与神同行？因为他是奉献成圣的人。从65岁那年，他知道基督必定要再来，他的名字是个奉献成圣的意思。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今天是不是个奉献的人？如果你缺少成人的生活，缺少得胜的生活，这你的奉献有问题。你没有把你的主权来交给神。至于我烧了财命，我为主舍弃了什么呢？你想着给主点东西，你什么也愿给神报答主的恩典，我告诉你，神对什么都不要。神只要你的权，只要你的权，只要你顺服，只要你听话，只要你把权力交给他，把你的主权力交给他。你说我不把主权交给他，我非要说了算，我多给点钱。主说不要你的钱，主要你把你的权力，把你的主权来交给神。那么今天信耶稣，第一是神是迫切的，神将他独生爱子为你牺牲了，神最盼望的是你接受基督，得到基督。你接受了基督了，得到基督了，你得他喜悦，为什么做不到呢？你不听神的话的，神说了不算，你要把主权交给神，把身体想当的活祭。你不是不圣洁吗？你不是想圣洁，是圣洁的。你不是想得神喜悦，是神所喜悦的。你只有将身体，你今天只有奉献，只有顺服，只有把主权交给神，再也不看你是被主买来的，再也不把它看为自己的奉献，你才是一个与神同，你才能成一个。你今天要得神喜悦，如果不是神在你身上做，你怎么能得神喜悦？神为什么不在你身上做？神在你身上都有权利。再一点，他在什么事上与神同行？他没有做什么大功劳，也没有什么行大神大奇事，也没有做轰轰烈烈大事。挪亚还造方舟的，摩西领以色列出埃及行了那么些神迹，保罗传道的，走遍地中海的东边，还要到西边，传遍天下，传遍外邦。我们看到历史里的他们都有些大卫做君王，他这个也不是简单。
你看以利亚做了这么些事情，你说这个以诺做的什么呀？以诺就是个平信徒，他不像，他没做出什么大功劳，也没行大神迹，什么也没做，他就是在家一个儿子，生儿育女，与神同行。生儿育女就是说有老婆孩子，啊，有妻子有儿女，啊，没提他的父母。那么这里说，他与神同行，生儿育女，与神同行，这就说他信仰生活和他的普通生活都融合到一起。怎么融合在一起？你听了神的道，照着神的话做的，你遵行神的旨意，在每一上行神的旨意，都是在你每一件事，怎么吃饭，怎么穿衣，怎么做家务，怎么对你的妻子，怎么对儿女，怎么对你的钱财，他有邻居，怎么和邻居交往，怎么在这个社会上和人交往，怎么处事，怎么为人，你听的神道都按着神的心意，都不要忘记主必再来，有天要见主，要得着喜悦，不是求的肉体怎么得暂时的讨世界喜欢，要得神的喜欢。怎么你今天听了道，要和你生活当中点点滴滴，你怎么说话，怎么行事，怎么侍奉，你尽量和你最小的事融合为一，与神同行，你整条路走的是对的，在你每一步路走的对，你这一步路走错了，那一步走错了，你整个道路能对吗？这一步路走偏了，那就是每一件小事都要得神喜悦，别忘了耶稣再来，别忘这事业不长久。最后你讲到背题，你说以诺背题肯定很特殊，是不是他因着信，他心里特别好啊？我们望尘莫及。我现在告诉弟兄姊妹，他带着肉体升天并不是一个特殊事。为什么别人没带着肉体升天呢？因为时候不一样。我告诉你，耶稣再来的时候啊，我们这些没有去世的人啊，耶稣忽然来到，我们都像以诺一样，不经过死亡的，直接背题了。实际上，以诺的背题呢，就是将来耶稣再来之前，洪水灾就是大灾难来之前，那得胜者背题的一个代表吧，象征，就预表着耶稣再来之前，在大灾难之前背题的圣徒预备好了。这人怎么预备好了呢？就像主耶稣在路加福音21章说：“你们要谨慎，恐怕因贪食醉酒并谨慎的思虑，累住你们的心，那日子有种网络忽然临到你们，因为那日子要这样临到全地上一切居住人，你们要时时警醒，常常祈求，使你们能逃避这一些要来的事，得以站立在人的面前。”过一个唱诗说：“世界末日必有大灾难。无论你逃往何处，不在主里是枉然，主是靠山，要往山上跑，跑到主里面。主是山寨，逃城保障强越。在主里面生活无苦难愁烦，外下交托主掌管，永久平安。”我母亲她刚信主的时候，第一次来到教会，就听见唱的这首唱诗。时候到了，必有大灾难，无论逃往何处，不在主里是枉然，主是靠山。俺等下他那个干女儿，我叫邓恩杰，他刚信主，听的唱诗是耶稣快来了，为主受苦好啊，撇下一切跟主跑，
身心财物为主活着，主得荣耀。都是这些话抓住了，这个抓住改变了他的人生的选择。耶稣快来了，为主受苦好。过去不是我想的，过去从来没想，哪有想为主，哪有想受苦的？耶稣快来，为主受苦好。身心财为主活着，主的荣耀。我目前时候讲到必有大灾难，无力逃亡，何处不在主的手？这世界不长久啊！我生命如水流啊！耶稣叫你快回头。过去唱诗叫真财宝要积攒，在地上不保险，虫蛀儿朽坏，盗贼也难免。快把你一切所有周济贫寒，这便是停住眼，祭坛于天。第二节说你财宝在哪里，你心也在哪里。挪亚曾破家把房主造起，彼得也期望跟随主到底。主耶稣来救世，得享安息。第三节说末日了，逃命吧，免得你受刑罚。世界的结局必被火焚化。快把你俗家搬进了天家，在主里度生涯，得享着永享荣华。这些常识都是告诉你，这世界不长久，主再来的盼望。这个盼望是我们改变的人生目标、人生方向、生活的追求不一样的。我们也不是干别的，也不是造个大方舟，现在没这么要求呢，也不是行什么的。今天要你从生活，我们一诺是一个普通信徒的被做得胜者的代表。你不要以为他带着肉体升天，圣经还只有这位他和以利亚两个人，说明他是很特别。所以今天我们每一个基督徒预备好了，将来耶稣再来时都要被提。耶稣说，当主降临的时候，呼叫声音，天使长的时候，有神的号吹响，那在基督里死了的人先复活，以后我们这活着还存着，必和他们一同被提到云里，在空中与主相遇，这样我们就要和主永远同在。我们这些睡了的人断不能在那我们这些还活着存留到主降临的人，断不会在那个已经睡了人之下，因为主必亲自从天降临，那时候直接被提。他要按照哪能叫万有归服，哪能将你这卑贱的身体要改变形状和他最荣耀的身体相似。主耶稣再来的时候，死了人要先复活，我们这活着人呀，不需要再经过死亡了，要改变，不会在那些硬水牢之下。死了人先复活，我们这没死的人呢，也要看到主的荣光。主耶稣显现的荣光，我们的身体要马上要改变，必朽坏的变成不朽坏的，必死的变成不死的。那复活的也是有一个属天的要改变形象和主耶稣荣耀的身体，要得着一个灵性的身体，永不再死的一个健康的身体，不再有饥有渴。神要擦去一切的眼泪，现象的时候过去了，永恒的世界。那位创造宇宙万有的主，那管理宇宙历史的上帝，他告诉你，到这个世界的最后，主耶稣要把我们接到他那去，你要预备迎接你的主，要预备见主。你愿意见他也好，盼着见他，害怕见他也好，反正他来的时候你都得见他。希望你见他的时候别像这回遇到这主一样，好像见到自己的父亲，那盼望回家是希望，就像新郎新妇，我们要欢喜快乐，羔羊婚期入道了，那是喜乐的日子。是希望那天得赏赐的日子。那么最后被提呢，
我们看到圣经说，主耶稣说，就像挪亚的日子是这样的。挪亚日子之前，人是整天吃喝嫁娶，照常吃喝嫁娶，但是不知不觉洪水来了，把他们全都冲去。所以你们要警醒，耶稣再来的时候，两个人在田里取一个撇一个，两个女人推磨取一个撇一个，两人在床上可能夫妻取一个撇一个。这说明什么呢？我们和这个被提的和不被提的，表面来看都是一样的生活，一样的工作。在田里可能都是农民，从外面的生活和别人一样，他也是种地，你也是种地，但是里头走的路不一样，不是外面决定的。你在社会上，你无论什么，你做买卖的也好，什么也好，你和别人不一样啊，里头不一样，外面的生活方式一样啊，都是一样的生活，但里头走路不一样。我们基督徒呢，也不是和别人有什么个别，我们里头不一样，为主活着，我们得主喜悦。同样一件事，我们生活方式和别人一样啊。到那时候预备好了的被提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没有想好？我们先看看这些圣经的话都应验了，在那样圣经上，他这耶稣在来之前啊，好像是那些预言也都应验了。出来的日子近了，你预备好了自己没有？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的说就来。希望你预备自己，预备自己的话，要知道我们在世界上是暂时的，是寄居的，要预备迎接主的再来。如果耶稣今天呢被提在里面点名的时候，你在不在其内，这是重要的。